嗨，大家好，今天又是星期五，我非常开心跟大家来聊聊天。实际上明天是我的儿子四岁的生日。哇，都已经四岁了，我现在还记得，当他还是个小婴儿的时候。哇，现在一下就变成一个小伙子了。那我相信，所有当过妈妈的人都会体会到这过程的当中的艰辛和欢乐。现在因为他会很多话了，而且他开始有自己的一些想法，所以呢，他就在生活中就会跟我们很多互动，比如说在我们吃饭的时候，他就会问我们妈妈你觉得菜怎么样？然后爸爸，你觉得菜怎么样？他会问到我们每一个人，他也会关注到我们家狗狗，看我们家狗狗有没有到厨房里来抢我们吃的。那除了之外呢，我觉得我们从他身上也学到，比如说他会 很知道感恩，就每次吃饭的时候他就说各种，说谢谢妈妈给我们做菜，谢谢爸爸教我读书，爷爷奶给他寄礼物，就各种感恩，让我觉得我们有时候都觉得不好意思。稍微大一点，比如说三四岁的时候，他就非常能懂得表达对我们的依赖之情，比如说妈妈我要抱抱，或者是爸爸要牵我的手，就类似这样的话，就让我们觉得我们很有成就感。然后呢，我们到哪里他都想要跟着我们如果只要两个大人想要出门的话，他一定要跟着我们来，然后他一定要保证爸爸妈妈都在身边。他现在也开始读很多书了，大概从三岁多一点我们开始训练他读书，然后让他每天阅读一本或两本书。 He flew like up the two bats nose the boy the ball the bird picked it up and ran。 所以他就认识很多字，然后我们也会给他上一些网课，然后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每天都有坚持，所以呢，这让我们当我们看到他这些进步的时候，就觉得超级有成就感，就没有想到，就我们创造了一个小生命，竟然可以他自己可以说话，自己可以阅读，还有自己可以思考。我们家这个快四岁的小朋友，就有时候就真的很不像我们的小孩需要我们去很小心的呵护啊，也不像需要一个小宝宝一样十字要捧在手心，现在反而是像正常的跟我们交流，像一个小大人一样，我们也以朋友的身份去，有朋友的状态去观察他，去了解他，然后去熟悉他，然后去保护他，然后同时给他引导，不会强加一些想法给他。因为我觉得他也开始会自己独立思考，他也有时候我们会让他去犯一些小错啊，然后只要是在生命是安全的情况下，我们很愿意让他去尝试去犯一些错误啊，然后或者是去摔一些跟头啊，我觉得这些都是他人生成长的一个必经的阶段。我现在真的很开心，我觉得最最让我感触最深的就是他现在还是处于那个阶段，就是想让我们抱抱，然后就只要是他觉得累啦或烦啦困啦，或者是我们总是都抱抱他，他就很开心，他就可以平。其实说实话这四年来非常的不容易因为我们住我爸妈都在中国，然后我老公的家里人也离得很远，然后呢他们爸妈身体也不是很好，所以基本上都是我们在自己带。然后最开始一年我就怀孕的时候我还在上学，那是我研究生的最后一年，然后又上很多课，然后当时又转了专业，当时答辩的时候是我离预产期还有一个月的时间，然后挺着非常非常大的肚子，我估计答辩也是因为小孩子的缘故，然后能保佑我通过了答辩，然后立马毕业了大概半个月之后就生了小孩，然后在家带了一年，
然后自己在家里带，没有任何的帮忙。然后老公当时的工作也是傍晚到凌晨工作，基本上就是白天他也要睡觉，所以基本上我们时间是脱开的，食欲完完全全是我一个人带。我当时有没有周围我的朋友大家也是都在上学或者是工作，他们就搬去别的地方了，所以基本上也没有什么朋友，然后也没有人来帮我照顾小孩，所以完全是一个非常非常每天睡眠不足啊，又没有生活经验，所以天都很崩溃的状态。然后当时就各种不顺心吧，我觉得当时还有找工作的压力。那后来呢，我找到工作了，然后老公在家带了小孩一年半，将近2年的样子。那直到最近一年，然后我们俩同时工作，然后小孩又去上了学校，所以呢，其实4年说起来也挺短的。但我觉得小孩也成长了很多，那很高兴，就是这一路以来互相连结在一起，然后互相关爱，互相爱护对方，然后也给彼此很多的温暖。虽然我们也经历很多艰难的时光，但是大部分时间我们都是很开心，然后也有很多很好的回忆。在我的视频又主要分享一些我的生活的经历，还有我从美国来到现在一路的生活历程。如果你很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尽量的多更新一些。谢谢你的观看，我们希望下次见，拜拜。